今天在岛上练习跳皮筋，准备给我180斤的体重上点压力，却突然被一个开着车的蝙蝠撞了一下，撞完后他就退后跑了。我以为他是怕了，结果他蓄力又再撞我了一下，要不是我的质量够高，差点就要倒地不起了。于是我用我健硕的身体送走了他的十手法拉利，并且质问他：大傻春，你要干什么？怎么开车的？撞人了，知不知道？你什么意思你？喝着闭着眼开车是吧？好好，赵建行带我上分。不是你搞什么呀？别以为你拿我名字吓我，我就会带你。那死胖头鱼带我上分。啊！你说你是不是要死啊你？错了，洛哥，这才对了嘛，早叫洛哥不早都好了吗？来来来，哥带你上分，刚好咱俩都是新皮肤，简直绝配。第一关蜿蜒盘旋，开局给我起步，胖头鱼说稳了，这都是之前赛季的老图了，简直都是没有压力的。前面有地龙全速球，这不直接拿下？哥们留一下呀，把地雷放下。地雷传送球都不炸，这小子是借过什么东西是吧？第二关蛋仔幸运色，你别说，这关简直就是送分的关，你说是不是小刺猬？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。这不是刚刚互动不小心失误了吗？第三关体赛赛场，是时候拿出我真正的实力了。